呼的原因就是呼吸管道变成狭窄，而导致二垂振动而发出的声音啦。那什么人才会这样啊？第一，二垂过长的人，这应该不用多做解释吧？睡觉会打呼，我们都认为这个人睡得很香，或是睡得很好、很舒服，但这是一个错误的概念。事实上，睡觉打呼反而是睡眠品质不佳的原因之一，而严重的话还会有生命危险哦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维，今天我们就来聊聊睡觉打呼这件事。在睡眠中的我们当然不知道自己是否有打呼啦，只有听到同房的伴侣或是室友在第二天早上的抱怨，又或是当下真的忍无可忍的情况下，那闪亮的一巴才让我们意识到，原来我们一直都在睡眠中吹着跑调的低音号。那为什么我们会打呼呢？又是怎么样的打呼才会有危险？接下来我都会一一提到，当然包括它的改善方法啦。好，如果你也能在下面留言、按赞、分享，那我会非常感谢你们，因为这样才能提高 YouTube 的影片推荐率，帮助更多人看到这些有趣的小知识哦。当然还没订阅的朋友也记得订阅一下我这个小频道啦。好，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影响人打呼最主要的部位是舌头、会厌、软腭及二垂。平时呼吸的时候，会厌会朝上打开，而当有食物进入时，它会向下关闭并阻止食物误入气管里。而二垂是悬挂于软腭正中间的末端，它主要是避免食物跑到鼻腔气管里。而当我们在入睡的时候，这一些部位就会因为重力而往下掉，堵住了呼吸道的一部分，所以当空气进入时，就会使到二垂振动，发出打呼的声音啦。那么那些不打呼的人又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当然不是每个人都会打呼，而不打呼其实才是正常的。在正常情况下，人的会厌与二垂是有足够的张力，就算在重力的关系下，也不至于会让他们严重下垂，所以他们就不会有呼吸受阻及打呼的情况啦。简单的来说，会打呼的原因就是呼吸管道变成狭窄，而导致二垂振动而发出的声音啦。那什么人才会这样啊？第一，二垂过长的人，这应该不用多做解释吧？过长的二垂堵住呼吸道的机会当然就更高啦。第二，肥胖的人，肥胖的人会厌、舌头还有软腭都会比较肥大，致使他们躺下时，自然的更有可能堵住呼吸道啦。第三，时常喝酒和使用药物的人，由于酒精和药物都会使到肌肉张力不足，所以当这些肌肉张力不足时，他们都会容易下垂，导致打呼的现象。第四，有鼻塞问题的人，由于鼻塞的问题，所以这些人都会张口呼吸。当他们张开嘴巴呼吸的时候，舌头自然就会往后掉，而且由于少了个呼吸的入口，那么长时间的空气乱流就会直接进入到口，触碰到二垂，这时就有可能导致二垂变得肿胀。所以你可以想象到，一般打呼的人都是开着嘴巴的吧？说了这么多，那么危险在哪里呢？那我们先讲一讲改善打呼的方法，最后才说它的致命关系吧。OK， 改善方法不难猜，首先就是减肥，减去脂肪，刚才所提到的部位当然也就不会那么肥大啦。还有就是睡前不喝酒或使用药物，这样就不会让肌肉那么容易松弛而下垂堵住呼吸道啦。侧睡，大家应该有发现，正在睡觉打呼的人只要一翻身，他打呼的声音好像就不见了，这是因为由于受到重力的堵塞消失了，所以侧睡也是一个好方法啦。当然如果不要压迫心脏的话，最好还是选用右侧睡吧。使用外来辅助器，现在医学上应该有推出不少帮助改善打呼的辅助器，而千奇百怪的造型，只要你不介意带着这东东睡觉的话，也是一个好方法啦。好，最后还是讲讲大家最关心的，打呼发生的最危险情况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这个和打呼的原理是一样，只是它堵塞的情况更为严重。打呼道一般因为气流堵塞而停止呼吸，每次的停止期间可以从数秒钟到数分钟不等，而且整晚不知道会发生好几次。大家都知道，脑部缺氧4到6分钟会造成脑部损伤，而6分钟以上的缺氧就会造成脑细胞死亡。
所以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可不是开玩笑的事情啊！太可怕了。那么要怎么辨别一般打呼和呼吸中止症啊？一般打呼就像这样，比较有规律性的声音，这是属于正常的；而呼吸中止症就会像这样，节奏杂乱，而且会突然停顿。所以如果发现这样的情况，最好还是赶快去做睡眠检查吧。